元帅还是不肯归顺吗？再忍一时三刻，怕是就要化为门形了。<笑>好妹妹，里面凉快得很呐，就等你进来与我一起双修了。元帅说笑了，你若放下执念，我自然会选师傅放了你，到时便可同修大道。哎，我可笑说不行。 看来那老贼得了师兄的玩意儿，果然功力大成，连你这冬天小官都被训得服服帖帖。不过听这动静，天命人已经了塔下的金铙，好妹妹，估着这金疙瘩要等不到你师傅来开喽。这金铙是祖师爷的法宝，小小天命人，如何破得了？ 这下面是他，什么舍不得归不归的？刚刚闻到一股骚味，这味道好生亲切，忍不住敲锣迎接。师父吸你父性，饶你一命，让你在浮屠塔底清修，既不识相，小西天的极乐之境，怕是。 老朱，我在里面都快咽硬了。让开，让开！我呸！人不人，鬼不鬼的婆娘，不想想当年在天上，我岂是那正眼看过的？ 又是这副模样，猫脸猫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着命大。又是个哑巴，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这只老龟，我倒有几分交情。
我呀，猴急。让叔叔也帮你一帮。二位元老，里头正排筵席，快请进来饮几杯薄酒吧。二位贵客，怎来的这般迟？你们家夫人这次又没来吗？夫人碍于身份，不便在下界露面。但她心里一直记挂着各位，特差小的送来这份薄礼。夫人说了，盼仙姑早日康复，早日上天一叙。夫人未来实是可惜，我们可是备了一出好戏要唱，专意等了这许久嘞。而今礼被偷了，人被杀了，不如拿你两个顶缸吧。我们不过是办事的下人，奶奶这是扯什么笑话呀。猪八戒，我知你生的丑怕见人，但也不用要顶着另一张猪脸哄我母亲吧。没眼色。我老猪一身上火，这母亲也不知哪一位，且得等着。好薄情的人，当年你在这岭上杀人放火毁他清誉，如今却都不记得了。清誉？都做野妖精了，还有脸提什么清誉？我说呢，原来你就是那蜘蛛精的小辈。罢了罢了，叫我一声好叔叔，老猪给你几分面子，去那破洞里见见故人。你乐意去也好，不乐意去也罢，可不由你了。这些昆虫披了人皮，穿了人衣，也只会这等阴损勾当。是是是，哪比得上你天蓬元帅光明正大。那一位的尸身我估摸着还没凉透呢，你这就又找了只仙猴子拜作师兄了？放你娘的屁，叫你母亲早早出来求饶，叔叔我念你年少无知，留你一条贱命。实话与你说，东西就在盘丝洞里，若是怕了就赶紧逃吧。你儿子便怕，这破洞只有我一次给他铸平，看你们一窝再去哪里藏。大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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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听说里头藏着不得了的宝贝，你模样这么伶俐，不妨进去寻寻。路，我帮你铺好了。救人易，救己难，后面咱们就各凭本事吧。臭猴子，你说这山岭外的世界究竟是什么样的？三姐姐，你成亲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这小蹄子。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。来了来了，新郎官来了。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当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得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瞎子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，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了。二姐姐真是勤谨啊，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。妹妹好大的气性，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少根指头，咱们都没好果子吃。嫁了他又有什么用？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，连你也不消停，想看就去前头看。我说妹妹们，这还没开始行礼，你们就急着要闹喜堂了。嗨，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，我们呢别操那没用的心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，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着纯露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咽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世伯那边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借来的福分，能多享一日，也是好。你随我来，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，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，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，千万别去沾惹她。还有，别细看她的脸，尤其是眼睛。姐姐，不能再耽搁了。我的话你可要细细记住了。快去
别误了时辰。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姑娘们，排宴。哎，咱老夫老妻的，何必翻那旧账？你莫不是忘了当年猴子留我下来灭口，是谁最后没舍得对你下手啊？我没忘，但我更忘不了的是你们走后，我如何靠着姐姐们的肉身骨血才挺了过来。这仇不能全赖我们，要怪就怪你师兄，是他把唐僧肉看得比你们姐妹的命要紧。师兄是一时糊涂，事后他悔恨交加，做了许多补偿，甚至不惜用那东西替我续命，不然我怎能撑到今日这样。好妹妹，你说我的当真，那东西如今在你手上。哥哥，到了此刻你心里惦记的还是那只猴子。什么猴子？胡说，臭猴子哪有你标志啊。再多说些我还听啊。待我听快活了，兴许大发慈悲告诉你那东西在何处。你这恶妇，有胆去全面照照，都这般岁数了还念些情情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，治好我这病根。要吃便吃，搞这一出摆汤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家闹疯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。你今日这般下场与我毫无干系，我只恨自己当时的心慈手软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我险些就死了，快快降了这妖魔，放我下来。快，姐姐来。我此生最恨猴子，回回都是你们坏我好事。我究竟哪里不如这些猴子？既然你这么喜欢猴子，我便抛了他的心，挖了他的肝，与你一起尝尝。师兄，师兄，救我！既将你设了局，又与你法宝相助，咱就败了。真见了他，我下不去手。后来天命人赶到，我打斗不过，洞里已被那猴子叫到翻天覆地。区区一只猴子也忒无礼。你旧伤未好。
又被他大所欣赏。放心，我替你打点。师妹，我的那样东西可还在你身上？还在。师妹啊，你虽样样不济，能把天命人引来这里，也算功德一件。但我借你的东西，得先还回来。你还是和那时一样笨呐。母亲，母亲。风流啊，比老猪更怜香惜玉。嗯，妖精，姓甚名谁？老实说来。若有半句变化，叔叔的钉耙可不长眼。哼，好险好险，多谢恩人搭救。我是大力王的女儿，名叫平平。胡差，牛魔王何来女儿？哄骗我老猪讨打。我记得你，我母亲玉面公主就是被你所杀。母亲死后，我便一直跟着父亲生活。
铁扇公主心善，认我做了养女。后来，哥哥从南海学成回来，我们一家团聚，终于过上安宁日子。哥哥一向孝顺，对我也甚是关照。可是不知怎的，不久前他忽然性情大变，他悄悄招了火云洞的旧部过来，先是求了父亲，又困住母亲，我实在没有法子了，才跑出来搬救兵。可的一出山口，就撞进了哥哥的手下。那牛魔王神通无穷，我跟师兄两人才斗他不过，铁扇仙更有灵宝护身，怎么到了你这女怪嘴里啊？说求就求了。谁能料到自己儿子反目成仇？做父母的，谁又真的狠心对亲生孩子动手？呆子，这小狐狸哄你玩呢。你们看看这里，若不是哥哥的三昧真火，又怎会落得如此凄惨？不好，父亲性命顷刻急救，请侯哥哥务必助我一家渡死劫难。火焰山极凶极险，这只蛟鹩虫儿你却收好，到时自有用处。这声音耳熟得很呐，老朱我去探探便知。来不及了，侯哥哥，我在前面带路。做娘的不知你那点小心思，难保不是盼望我们都气死了，好与你哥哥在这山中逍遥快活。母亲冤枉，若不是心忧父王安危，我何苦找到上仙一起来这里央求。狐狸精就是狐狸精，我看你只想骗去芭蕉扇做个人情献给聂儿。我是父王的亲生骨肉，承蒙母亲不弃，才得以苟活至今。哥哥待我再好，又怎比得上双亲的天恩呢？扇子的事我意已决，当时多造的孽缘，如今不配自怜。反倒是你，挑这个时候来，是何缘由啊？师姐，这是你的家事，为界外人本不便知会，但平儿找到我说天命人已经到了火焰山。天命天命，乖乖听老天命令，这个老不死名字起得倒怪传神的。他的真实来历你我皆知，届时你的儿女也好，丈夫也罢，连上这罗刹宝地都难逃灰飞烟灭。一颗身不由己的棋子来了又有何惧？我说老牛与孩儿，我那芭蕉扇也不是吃素。他前脚得知身世，天命人后脚就到，两事同时发生，师姐不觉得诡异吗？身世？什么身世？你们在说谁？我听闻剩余几个遗物都已落入天命人之手。师姐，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是谁让他回来的？那些东西当真是修炼至宝？
只怕我们一个个自作聪明，到头来反倒成了助他还魂的祭品。我不在意别人死活，我从来都只在意你一个人。不如我们两个一起走吧，当年在上面我如何待你，今后也会如何待你。师弟，到了这种时候竟只有你还挂念着我，我一下没了主意。来，坐上来与我细说。母亲，不可信他，这厮面露奸相，定有轻薄之意。淫贼，我是白瞎了请你救人，你竟趁人之危，你敢？长辈们说话轮不到一个庶女弄舌。我与你母亲相识的时候，你那父王大约还套着牛梭子，不知在哪里犁地呢。淫贼下贱，母亲别信他。一边清静清静。这才好些。师姐，下界之后小仙还从没离你这么近过。师弟，这些年其实我也很怀念宫里的日子。这是猴王猪蹄呀、啊、还能是什么？再不行行你要扑上来啃一口了。猴哥哥，快来快来，我在这里。扇子我找着了，你看。母亲大帝是左右为难才逆了行踪，却把扇子留了下来，只是这大铁球滚来滚去不见消停，幸好猴哥哥及时赶到。你且助我引开他，我好举扇灭火。小狐狸，这当真是八角扇？放心放心，母亲曾教过我使用口诀，一扇下去便知真假。那老牛哼哼的十分虚怯，顾着只剩半口气了。老猪姑且信你一次，尽点力气挡住那铁球，你趁机使出扇子。要的，猴哥哥，先随我一起去救父亲要紧。父亲，父亲，天命人我带来了，趁着哥哥不在，父亲可把那东西交还于他。此物一旦物归原主，哥哥自然死心，火焰山的劫数也便解了。好个泼猢狲，怎么作死？死不干净啊！可惜来的不是时候。父亲糊涂了吗？小女把天命人带来救你了。是糊涂了，可眼没糊涂。你不是我女儿。父亲此话从何说起？平平吃尽千辛万苦寻了人灭了火，不就是为了回到父亲这里？早知把眼也戳瞎好了，免得见你作怪。
莫急啊，老畜生，一会儿就废了。枉我卖弄这般手段，没意思，真没意思，不如都杀了利索。我打扮做那小妖精，自问一般无二，你是怎么看穿的？他不像你，面上惊我，心里一点儿不惧。啊，原来如此，少不得要再把那小贱人抓回来，好好耍子一番。不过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，时候多的是。再修正果，全凭之前因缘造化。多亏这张闭气符，那土地老儿虽然技不如人，也算不得其所。
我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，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。牛哥，老朱来迟一步，对不住。臭小子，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。这厮甚不通便，只想着报仇，家都不要了。把师兄的东西吐出来。奴家来迟，大王受苦了，他们没一个肯来。夫人罢了。两位上仙，万望垂此，饶我儿一命。这孩子是西方夜叉部仅剩的一缕血脉，身世之悲惨离奇，世间罕有。他现在已无还手之力，若能放他一条生路，我罗刹尼与大力王情愿潜心隐性，做官修行，连同一对儿女永驻火焰山。我夫妻两人甘心代他受罚，如果上仙不弃，这把宝扇也一并送上。有情处有火，火处无情。知仇不报，何来修行？他们想看的，正是如今我们跪着的模样。偏不让你们。